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接下来我们认识一下我们今天强大的情感疗愈团成员，欢迎大家。大家好，我是于波鸿。在爱情和婚姻当中，与其给我山盟海誓，不如陪我春夏秋冬。大家好，我是于继静。爱情当中呢，要讲究平衡，过于主动和过于被动都是一种破坏，平衡才是更长久的。大家好，我是莎娜。婚姻的终极目标呢，就是将平凡的日子酝酿成醇厚的美酒。大家好，我是曹鹤阳。情感生活遇烦恼，打开电视看爱宝。好。大家好，我是曲伟。爱情可以闪婚，但日子不能闪躲。好，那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今天来求助的两组嘉宾登场，欢迎他们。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王先生31岁，来自天津待业；张女士29岁，来自天津待业。他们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呢？你是怎么看待这段婚姻关系的？就是结婚太快，很多事情没有经历。结完婚以后呢，感觉他变化特别大，和预期中不太一样，争吵比较多。当初的他和爱情都不见了，那我们的婚姻还有必要继续吗？你认为你们之间还有爱情吗？我的话肯定是有的，但是现在我严重怀疑他从一开始就没有爱情。我不太懂什么是爱情，我就是觉得日子能过下去可以。二位结婚多长时间呀4年了吧？你俩是闪婚的是吗？对，认识多长时间结婚的？认识4个月就结婚了。4个月就结婚了？对，网恋加闪婚。我这么厉害吗？对。这当时看上他啥了？首先啊，肯定是我们在网上也看过照片嘛，又高，然后呢又健身，也是吸引了我。他认识我之前，几乎是6年没有谈恋爱，但是和我在一起，他就几乎是以我为中心。你为啥6年都没谈恋爱呢？骗人家的吧？这个倒没有骗人，因为以前我自己创业过，然后后来失败了，然后身上有一些障，就是心态不太好走出来。反正时间长了，无论是经济上还是情感上，慢慢出来点会稍微好一些。然后我就发现他跟我聊天的内容呢，就和别的男生不一样。就我们俩就聊一些什么天津早点呀，一些东西。俩天津人聊天津早点啊？对，他就因为我们俩也都是就健身控制身材嘛，然后他就跟我说，哎，我出门了，然后出门看见什么嘎巴菜、老豆腐、油条，哎呀，就感觉真的是就太开心了，就这种。他之前跟我说的，让我就比较打动我的一段话，也是说，如果我们俩是同性，可能也是哥们儿。对，我就觉得，哎，这行，就遇见这个灵魂知己了。他也不图我别的。我之前一直是一个不婚主义者，我觉得就是谈恋爱就可以了。然后如果2个人在一起合适呢，就交往；那不合适就各自幸福吧。然后就认识他了，然后我们俩就交谈了，把一个不婚主义者都给结婚了。对，然后我们俩就见面了嘛，在一起也特别的开心。当时我的话，我的工作一直都不是特别的稳定，就是因为工作的事情，我比较没有安全感。因为我们俩都是独生子女，然后我爸爸又是天津人，天津男的特别会疼闺女，所以如果说一般的男生他对我不好，我也不会打动我。然后他的话就是精神层面可以跟我交流沟通，在我失意的时候可以真正的做到安慰我。再一个是他能够给我那种安全感。我们俩平时可能就去逛个菜市场，或者说逛逛超市，就特别幸福。这不就是生活吗？这不就是婚姻吗？是的，然后天天就很开心，就结婚了嘛。但是结婚之后，慢慢的，他就开始嫌弃我，他就嫌我很凶，他觉得我特别的厉害，老跟别人发生冲突。因为我们家吧，他工作虽然说比较自由，但是可能比我忙一些，所以家里的大事小事儿啊，什么买菜，因为过日子就是柴米油盐嘛，其实都是我在负责的。我婚前花钱也是挺大手大脚的，婚后虽然说咱不缺钱，但咱也不能瞎花呀。我就爱吃炖肉。我就去买那个五花肉，到了店了，跟我说那个是最好的五花肉，挺贵的，30多1斤。我回家一切开一看，2/3全都是那种猪脖子肉，或者说是淋巴肉。我越想越生气，我就要下楼。他说：“你那个端着炒好的肉干嘛去？”我说：“这个你卖个五花肉，那这都是猪脖子肉哪行呀？或者说是淋巴肉，我找他换肉去。”
他说我跟你去，我说你不用，他说算了，我跟你去吧，他就阴着脸就给我下去了，然后店家就退了一部分钱，然后我也认可，退完钱之后我们就要走，然后那个店家就开始骂我。就说什么那个我不懂，好肉还非得退，就是周围好多买菜的嘛，我就跟他那据理力争，说我花30多块钱，明显这个就是这个糟肉，我就把这个肉给大家看，就这样我就和店家发生起了争执，他就在旁边一句话也不说，然后就拉我走，然后回家之后呢，他就教育我说那个你没看见吗？人家卖猪肉这么长一大刀在那儿，那个切猪肉的，你还跟人家争。首先我不是主动说的，对吧？但是而且那么多人看着呢，那我回家憋这个气，我也不能跟你撒呀。但这个只是一件事。结婚之前我感觉他特别小巧玲珑啊，特别安静啊，然后也很会照顾人。但结婚之后就突然之间脾气差了好多。但是我也没冲你发脾气啊。还有一次，我说你给我交300块钱话费。他就给我看去网上那个60带100，那180就能充300，我们就花了180块钱。然后到晚上我说，哎，我这话费还没到账。他说有延时5个工作日，我就没当回事儿。等到月底，那个公司给我发消息说我欠费了。我说这都1个月了，你这个充美国都到账了吧？这个结果吧，他说那我看看吧，一看被骗了，然后那我就得维权呀。那我话费没到，我白花180，对吧？这个是我的合法权益，我就跟那个客服也好一直在打电话，然后解决这个事儿。他就说你能不能别在家说这些事儿？我说这不是你受骗了，然后我去把这个钱要回来，维护我的权益吗？就后来演变成，只要我一跟别人打电话或者是干什么，他都会躲我很远。为什么呢？就是你觉得你老婆的这些行为，对你造成了什么影响？就是我一听见他跟别人争吵，我的就是发自内心的特别的烦躁，就想赶紧离这个是非之地远远的。但是他是在维权呐，正当的维权呀。但是正当的维权，但是有些事情不是说你努力它就有结果的。其实你是在逃避吧？对，他跟别人一般发生冲突的话，我基本上不会参与。对，有时候还教育我说你这种人就是现在遇着那种真正的恶人，就打你一顿你就老实了。哎，那我问一下，那万一有人要动手打他呢，你还不参与吗？我肯定要参与，因为以前有一次他突然跟我说，要不咱俩晚上摆摊儿去那个卖那个冰粉儿。因为那种夜市他们经常摆，他们有固定的所谓的固定摊位，然后我们俩那天就站了一个新疆大哥的一个摊位，就是一个路灯下面，对，一个路灯下面，他们是烤零肉串的，然后他就让我们走，然后他就是死活又不走，然后那个新疆大哥真的是又高又壮，比我高好多，还特别壮，然后因为他卖羊肉串得切肉，他在3轮车旁边有一个这么长的一个大砍刀，就在那儿别着。但是我当时又没说话，我当时砍肉的又不是砍人的，我只是默默的把他拦到了我的身后，但是我也是一句话没说，我只是默默的把他拦到我身后，我心想真是爱打那也打我呗，我还是恢复的比较快一些。但是对，这是保护，这是保护。对，虽然我觉得我没错，但是确实吧，他要是烦的话，我也顾及到他的心情。对，这是观点不同。对，我也会收敛。其实最让我伤心的，或者说我们俩的。最大的问题，我想要的是爱情，而不是婚姻。他是跟我说，他爱我，所以说我就决定嫁给他，和他组建一个自己的家庭，有了这个婚姻。之前的话，他从早到晚，只要不在工作，都会跟我聊天，就告诉我在哪儿啊什么的，给足了我满满的安全感。但是慢慢的，随着他和我的相处吧，他慢慢的越来越烦我。每一次出现问题，我和他就坐在我们那个沙发上，茶几儿这儿坐一个那儿坐一个就聊。刚开始他说 OK 行，然后我就哭嘛，就很激动，然后聊了有很多很多次。后来发展到一到家里，他就忙自己的事儿，我一叫他来聊他就烦。我说你现在这么讨厌我，你到底爱不爱我？他说其实他不知道什么是爱情，也不知道。也就是说，间接的给了你一个答案是，我并不像你想象的那么爱你。对，甚至他说我从小就不知道什么是爱情，我也不喜欢这些情情爱爱的东西。然后他说的最伤我的一句话，说我对你不是男女之情。那是他就跟我这么说。啥情啊？兄弟情啊。他说我也不知道，反正之前是我看见你就高兴。但是现在天天的我们俩在一起也不开心了。哎，丈夫这个做出一个回应啊。我
刚开始跟他在一块儿，就刚开始见到他呀，包括刚开始在网上聊天啊，就感觉他是一个挺适合结婚的人。我以前感觉我应该是可以保护他一辈子的。随着时间的变化，就是我白天在外面累了，我没有办法做到不把情绪带到家里，我没有那么伟大，我也没有那么神圣，然后导致我天天就到了家再去哄着他，去跟他坐在沙发上去聊他想聊的一些问题。需要的并不是保护，不是婚姻，我自己家庭也很幸福。那么他在结婚之前跟我说是因为爱情后结婚，到现在这样发生一些事业上的问题，就对我这么冷淡。他事业上发生了什么问题？现在那个没有工作，然后以前我的收入还可以，然后所以说落差感有点强，再加上在公司被领导有一些针对吧，然后那个状态啊确实不是很好，所以说内心确实有落差。可能他觉得我变化比较大，但是我感觉我给他的安全感还是很足的，因为他经常换工作，所以他的收入是极其不稳定的。我所有的工资加上我所有的投资的理财的收益，所有的我完全不留一分钱，全部是交给他。我的消费只是让他在支付宝给我开一个亲情账号。我在网上任何消费得是从他那儿走，然后他每个月再去还钱，我这边是一分钱不留的，因为我知道我自己天天有点忙，我也知道他为这家付出很多，所以说我愿意把我所有的收入全给他，然后我每个月工资单吧都给他看，我这个月就是这些钱。是的，是的。对。但是你们两个人就是信息没有对等，他要的安全感和你理解的安全感，它不是一个安全感。对呀，就是你说你爱我，我也爱你，咱们俩结婚的，我不是因为你的钱呀。兄弟，你工作上那些事儿，跟他说吗？说过一部分吧，但说了又能怎么样？说的又能怎么样？他不愿意跟我说。你愿意听他说吗？我愿意啊，我每天追着他说话，那微信都不带回的。所以你现在是待业，那你不用出去忙了。他就想自己待着，我们俩就是我在主卧，他在次卧，我这到次卧，他去客厅，我去客厅，他回主卧。你有一种感觉，是不是就是他在躲着你？他就是在躲着我。他总是说，哎，我今天你就不能让我去次卧睡一天吗？他就想从早到晚自己待着。这可能他这样的行为，可能在家里是经常性的吧？对，自打他工作没有那么顺利，然后到现在已经没有工作了，他越来越严重。我就是想自己待会儿。你还爱他吗？爱。那你为什么要跟他说你不知道什么是爱情？可能那次也是因为争吵比较激烈。你现在是不是就是你整个现在此时此刻的状态，是因为由于事业给你带来的打击，工作给你带来的打击，让你现在不属于一个正常的你自己的那个状态当中？可以这么理解吗？有点焦虑吧。有点焦虑是吧？来，兄弟，我再问你啊，就是你经常换工作吗？我不经常换工作。你工作几年？我是13年年底参加工作10多年吧，11、12年。换过几次工作？3、4次吧。每次换工作是被动的换还是主动的换？中间有一次是主动的换，因为那次是我创业嘛，然后主动离职，然后后面是被动的。就这次是被动的。对。其实我也能理解他，但是最让我心寒的一次吧，就是前一阵儿不是流感嘛，我就发烧了，烧了好几天，我就说你陪我去医院看看吧。他就不愿意去，我说我真的很难受，如果不去的话，万一是那个有肺炎或者怎么样严重了就不好了。他说那行吧，我把你那个送到医院门口，你自己进去，我绝对不进去。我当时就特别心寒，我觉得我图你什么呢？我可以陪你度过低谷，但是我都生病了呀，我觉得我是需要你的，我就哭，我就很崩溃，给我妈妈打电话，然后我爸妈很快就来了，然后先带我去了医院，然后我公公婆婆也来了。就问他为什么，他还是逃避，就躲在他那个屋里，就是一句话，我不想。来，男生现在回答一个，想一想为什么不想。第一点，我觉得看病这个事儿，自己完全有能力自己去做到。第二点就是还有一个就是嘛，我觉得他需要成长一些，他什么事都需要拉着我一起去做，任何事他都需要拉着我一起。啥事？举几个例子。
从小到大拿快递最大的事是什么？比如说他拿个快递，他都要让我去，这就得让我跟他一起去拿快递。我理解，你觉得他太黏着你了是吗？他都不陪我出去玩了。我说咱拿快递，咱俩出去溜达一圈吧。他说咱俩分头行动，效率更高。这就是所有在别的夫妻当中，可能这就日常当中的正常的行为，俩人一起去买个菜呀、拿个快递呀，这不就是夫妻的意义吗？在他看来，可能就觉得这是完成一件事儿，不需要俩人共同行动。他就觉得我很粘人，就连那个拿快递的事儿，他也觉得我不独立吧。大概明白你俩的状态。我好奇，我再追问一下，就是他得流感，你有没有在家里避开他，别传染我？有吗？那倒没有，那倒是没有，没有，他就不想陪我去医院，他就不想去。最后这件事就是你的父母来了，对啊，他呢？就是他躲在屋里嘛。哦，他也没有去到医院。没有，就最后是我爸我妈带我去看病了，然后我公公婆婆来了，就谴责他嘛，但是他也没说什么，他就是说我不想，我难受，我陪你去医院，我就特别难受，但是他难受我非常理解，因为我老公是个事业心挺强的人，不过现在他事业的事情我没有办法解决。就这次流感事件，他那会儿正在面临着什么？失业，刚刚失业是吗？那个时候就是失业边缘吧，就正在马上就要失。对，就是焦虑的时候，在焦虑当中。对对对。他一般自己一个人独处的时候，他都干什么呀？他让我关灯，他说我喜欢黑暗，然后就玩手机。那不还这主要就是玩手机？对，也不是聊天。手机是看什么？看个视频啊，或者是看个小说啊，还是看视频、看直播？哦，看直播就是打发时间呗。哎，你们对未来的生活有没有什么规划？比如说结婚4年了，是不是考虑过要孩子的事儿？要孩子呢还，哎，刚开始结婚的时候，公公说，那个你们俩生孩子，生俩我给你买别墅，到现在就是那个不离婚就行了。其实我们的父母是想让我们有下一代的，但是通过我们这一段婚姻生活，可能彼此都觉得不太适合吧生孩子。他也是觉得要生孩子也不跟我生，就跟我说啊，他就这么说的。那你跟谁生啊？你自己说呗。这生孩子，我感觉后面事情太多。第一点就是比较自私来说，我感觉我还没有完全的成熟，我目前还没有做好一个当父亲的准备。然后其次，生孩子是一笔很大的一个开销，因为我们家养宠物嘛，从他平常一些习惯能看出来，如果我们俩以后有孩子，他什么东西都想给孩子最好，那时候会搞得我压力很大。他工作不稳定，所以说我们俩的经济来源基本都是占我，我养我们俩人完全没有问题。如果说突然之间再来一个孩子，我怕我受不了，承担不了了。对，而且我不想给我的父母给他的父母增加任何压力啊。那妻子要吗？您想要？我肯定不要呀，就是我也不信任他呀。有一回去我家吃饭，因为他天天健身嘛，我爸就问我说他在那个健身房举得起来哑铃吗？我说举得起来呀，怎么了？他说为什么擦个厨房的地就气喘吁吁的？而且平时在家里买菜做饭什么活儿我能干的我都自己干，因为比如说我让他刷碗，他就是洗碗，那个洗手盆啊什么的都不知道擦，我还得2到手。我就想你不高兴，或者说你情绪不好，那我能帮你分担的我都帮他分担了。其实这些都不说了，我就是觉得我嫁给他，我这么信任他，换来的却是他因为工作的原因对我的冷淡。你有没有点过不下去了，想撤了？对，因为上次其实没和他说啊，就是我爸妈陪我去完医院之后，就觉得其实父母希望孩子结婚是希望姥姥有一个伴儿，起码。那你说我现在就是只是发个烧，你都觉得我麻烦不愿意陪我去的话，那我姥姥有点什么需要你一直照顾我，那你靠得住吗？那我跟你干什么呀？然后我妈就说你想想吧，要不要离婚，或者说是怎么样，就是看我的选择。看来这流感事件还挺严重。那我问问你，对啊，结婚4年，对，你只生了这一次病？之前我想一下，之前生病他陪我去。那是多久之前？他状态好的时候，刚结婚或者恋爱的时候，对我身体还挺好，倒是没怎么生病。男生你怎么看啊？你老婆已经有要离婚的打算了。就是他提离婚，你同意吗？不同意。不同意。那他已经有这个想法了，你会有所触动吗？
我感觉还是应该调整一下我自己状态吧。女生就是你妻子啊，跟你提过离婚吗？没有啊。哦，今天是第一次听到。对。因为我在台上可能状态还好，但是自己的时候我就是总是哭，而且我们俩在一起，每一次谈话的结局都是我哭，他沉默。哦。你现在再看你老婆哭，会动容吗？会心疼吗？还是会觉得这女人好烦啊，怎么又哭了？一半对一半吧。一半对一半哈。好，我问一下，是不是有种无力感？这个倒没有，因为我知道他是一个很好哄的人。那你为什么不哄呢？对呀，我这话说完更气人了啊！明明都知道。对啊，你又不承认你无力，你有力有力你又不干。那当你工作出现问题开始，你会觉得干什么事情都很麻烦吗？就是不太想动，而且我就想待在一个黑暗的地方，就想在这儿待。明白了，就这很明显了，他的症状已经很明显了。他一说这个，刚才他老婆一形容那个，就症状很明显了。确实，面对你们的情况一点不轻松。您的妻子，我认为她对这一份婚姻是负责任的，她一直在面对你这样的一种状况，她并不是说你既然这样，那我们就让这个家冰冷到底。散了就散了，她其实一直在挣扎，一直在努力，一直在争取。但是你的丈夫在这1年当中，由于自己在职场的不顺意，我认为他走进了一个绝境，甚至不能自拔。但是，对一个爱你的男人，他现在需要你，他说不出口，但是他真的很需要你。这时候是需要你去温暖他的。男人输怕什么的？您就是把目标定得太高了。所以我最后一句话，这位丈夫，把任何的目标，在自己力不从心的时候，目标降低，门槛降低，要求降低，您再去回望，依然是那个美好。这个男方一开始啊，就把一个想不婚主义的女方，就给折服了啊，折服拿下了。我这挺厉害，其实手段并不高明，就是谈谈天津的早点。当然，天津早点挺有特点啊，但是我至少觉得他很生活化。然后前面的聊天，甚至我很喜欢他，很欣赏他。他很懂事，很安静，很单纯，甚至很阳光。但是聊着聊着发现不对了，从脸上的表情到聊这些事件，越来脸上拉得越长。其实他抑郁了。其实我是医生，我轻易不愿意在这个场合上说谁可能是病了。他是病了，之前他不是这样子的。那么应该说呢，他的病呢，应该说是累了，累。你看他有叹气，我们叫这个叹息样呼吸。他压力很大。当然，我们也得说他抗挫折能力比较弱。那我问啊，女方，如果他病了，你会带他去医院吗？会啊。会呵护他、保护他吗？会。会，对啊。你现在就认为他这一阶段他病了，等他回到原来状态，他自然也就好了。我觉得最近你们不要再谈什么孩子呀、什么离不离婚呐、未来什么大的事件都不要考虑，只做一件事儿。哎，我如何做能让我开心点？他怎么做能够让他开心点？先把各自的情绪调整好，再来说事儿。情绪不对，事儿不可能永远对，好吧？你们两个人有没有对这个抑郁症有过了解？我是稍微有一些，所以我觉得他可能是有一点像吧，但是一个是和他浅浅的沟通过，他不愿意承认，然后也没太想去。男生有正视自己的这个病情吗？我一个学心理学的，对这个有研究的，我一听你刚才有几个症状已经非常明显了呀，这么明显的状态了，你为什么不去看医生呢？因为医生解决不了我的现状。他解决不了你的现状，但是他能解决你的病啊！你的病好了，你只有状态好了，你才能有解决你的现状啊！你顺序颠倒了。但是我觉得，只有我自己把我自己的处境搞顺当，我感觉我没什么事。你看，
这就是你现在所在的一个误区当中。你的误区是你觉得我应该先解决工作的问题，工作有了，我的情绪就好了，我这种状态就好了，对吧？但是我想问你，你发着烧呢，你怎么去找工作？你怎么面试？就你这个状态，你去面试去找工作都没有老板要你，你知道吗？所以你顺序搞错了。你既然已经发现自己的状态不对，你刚才也说了，我调整状态吧。你既然已经有这个主观意识的时候，你就要自救啊！你一定要去看医生，这个是我觉得我今天最想跟你说的。我倒觉得你们两个人的感情什么的，我倒是建议此时此刻不谈婚姻，不谈感情。我觉得治病要紧。在我的视角当中，男生跟女生各有各的立场都很好，女生维权没毛病，但是男生说的也没毛病。他是担心你，他才会去那么做。但是聊着聊着，我就发现，就他压力可能真的特别大，突然一下，工作也没了，整个人也就是一下子压力全部给到他，然后他自己还意识不到，他就开始躲。那可能在你的眼中呢，就是他现在的一系列行为就开始不负责任了，不考虑你了，不顾及这个了。那刚才几位老师说的时候，你说我也有一点了解，对这个病情症状有点了解。其实我觉得你既然了解，你也没有做出实际行动。如果我身边跟我一块儿日夜生活在一块儿的一个人，他是现在这种状态，我起码要知道他现在是什么具体的情况，我对他有多大的气。哪怕他是故意的，我也得把他现有的情况搞清楚，是看病也好啊，还是说心理疏导也好，还是怎么样，我把这问题解决了，我再跟他坐在这儿去谈，你为什么这么对我，我哪儿做的不对吗？一开始我以为他只是工作不顺利，就是特别怕麻烦呀，我天天哎呀提不起，不是，他特别丧。现在他都这样了，你不觉得问题很严重吗？你还是只是觉得他在耍性子呀？对吧？这不得想办法先解决这个问题，然后再谈两个人以后是继续的往下走下去啊，还是先停一停啊？所以我觉得先解决眼前的问题，再决定于以后应该怎么做。毕竟一开始两个人是因为开心才走在一块儿的，而现在卡在这儿了，就要找到问题的源头。那么问题的头出来了，先把这个源头解决，再说后边的事儿。好，说完了，谢谢。我先问问于老师。抑郁症能自愈吗？抑郁症能自愈，但是少数，大多数不能自愈。你要去做那个测试的。对，所以说，现在先生还没有去做测试，但是1年了，你想？对，你得评判，你看你诊断到轻度还是中度还是重度？如果是中度的话，是必须要药物介入的。所以首先我们先放轻松啊，就是我们每个人都会有抑郁情绪。但有些人可能就会演变成一种症，对吧？所以说，其实如果说是神经性的，那肯定是要去医院的。如果是因为遇到事的话，我们把它归为心理层面。而我认为，不管多么高明的医生介入，都是只能是4个字：助人自助。真正你自己主体，你要积极的去面对，积极的一种心态，对吧？所以当两个人在婚姻之后，我们就会发现，哎，好像那个疗愈师最佳的应该是对方。闪婚闪的是激情，而守婚守的是性格。明显你们俩性格完全是相反的，一个外向，像一个奔放的火山妻子，一个是内向，像一个自闭的孤岛先生。所以两种截然不同的性格的人在一起，那遇事的判断以及反应以及生活习惯当然是不相同的。但我们如何能守住它？我们去了解对方，我们去包容对方。你已经习惯了频繁的换工作，你觉得没有什么，但是工作之于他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且要稳定的事件，所以他经历过3次工作的变化，对他打击就是3次。而你习以为常，觉得这有什么呀？你跟我说吧。但不，他的性格使然，他不愿意全盘托出，他需要自己去舔舐自己的伤口。所以说，我觉得最核心的能够治疗自己的只有自己。
最佳的辅助你的那个医生或者老师就是你的伴侣。所以说，如果你们都能称职的去做到这一点的话，任何的问题在你们面前都可以用爱去疗愈。希望你们彼此多去了解，多去呵护，好吗？就这。好，谢谢曲总。待会儿你俩坐那儿好好想想啊，想想我们说的话。好，我们接下来2组嘉宾交换一下位置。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高先生31岁，来自黑龙江，销售顾问；张女士31岁，来自黑龙江，美甲师。他们遇到了怎样的感情问题呢？你后悔过和对方结婚吗？我特别后悔嫁给他，他特别大男子主义，每次都是以失去一只左手为借口，什么重活累活都甩给我干。要不是为了和他结婚，我不会放弃高薪的工作。对方做的哪件事最让你难过？工作一直浑水摸鱼，也不愿意给我生孩子。每次我和他家里人发生矛盾的时候，他总是站在一旁旁观，然后也不帮我说和。婚前婚后的2种做派。今天谁想来的？我。啊，为啥呀？就是他结婚前跟结婚后2种状态。结婚多长时间了？我俩去年刚结婚，不到1年就发现有变化了，是吗？早发现早那啥嘛。这个婚姻挺有意思哈，就是一结婚这证一领，哎，这人就变了哈。这好像是一个变心证。对，就是这挺有意思的。77年滋养前还有一个缺点大暴露的第1年。那咱就说说吧，这个结婚前啥样，结婚后啥样？结婚前的时候，就是因为他不是少了一只手嘛。然后他说他可以像正常人一样，什么都能可以帮助我，我们可以一起分担。但是结完婚之后他就变了，什么都不做。结婚之前他说结完婚之后会把那个工资啊都上交给我，结完婚之后工资也不交了，还让我把我的工资交给他，我就挺不开心的。不光是变了，这彻底是反了哈。我是那个比较喜欢浪漫的人，就结婚之前他都会在什么情人节啊、纪念日什么的，都会给我准备礼物和鲜花什么的。然后就是今年情人节，我说寻思就是大家都挺忙的，我说咱们就订个餐厅吃个饭，溜溜达达看电影得了。然后这小子真实诚啊，啥也没准备，害得我情人节大马路边吃那个烤面筋，这给我气坏了。那天的话是有个客户跟他沟通一些业务上的事情，然后后期吧忙着吧这个事情就有点忘了，然后后期我再给他去订这些像餐厅啊或者说吃饭的地方，结果那天下雨了，然后而且那个赶上情人节还比较火爆，你得提前1天或者提前2天去预定，我就没办法再订着了，然后就导致的只能说在街边上去一起吃点东西，都是借口。男生自己是有一些身体残疾的，对吧？对，我从小就属于是被电打的。意外是吧？对，失去了这只手。这个一开始你俩要结婚的时候，女方的家里面反对吗？反对了。反对过。刚结婚的时候，我家里边说你要考虑清楚，但是结婚是一辈子的事儿。他结婚之前对我可好了。什么都体谅我，什么都帮着我，也向着我，然后我就坚决就和他结婚了。然后结婚的时候，我家里边本来是还要20万彩礼的，然后因为我想着他可能也拿不出来，我寻思不要了，就这么地了。说结完婚之后就买房子，结果结完婚之后就变了，房子也没买，还是以前的老破小，什么都没实现。反正这婚现在结的是不是有点后悔了？是婚结稀碎。所以来我们这儿了。对，我就想他什么时候能把我这些东西给我实现了。因为我干的是销售行业嘛，在家很少，因为我也是想就是多挣点钱，能把之前兑现给他的承诺一一去兑现。但是像哈尔滨，就是我老家那边，然后他的工资始终就是底薪就是3、4千，除非你就是每一天见客户，邀约的客户多了，你才有这个能力去挣这个钱。所以说有些时候就顾及不到他的感受。也就是说你把心思都大多的放在了工作上，就是为了早日实现给他的那个承诺，是吗？对，因为结完婚以后，我的肩上就是比较沉重嘛，压力大了。我不单单是养我的父母，我也得养他的父母，我就要把这些想要的，或者包括房子呀，或者车子呀，这些东西我得一一去兑现。因为我家庭的一个原因，我父母离异，从小比较渴望这个家的感觉。然后后期那这不现在家有了吗？但是你没有金钱的支撑啊。
那他所谓的那些浪漫啊什么的，在我俩刚相识、谈恋爱的时候，就是这些我都可以满足，但是结完婚以后，我就感觉意义不同了，我肩上的肩膀沉重了。哎呦，我这个还有点不理解，就婚前这个就不是责任，就婚后都变成责任了哈。对，因为婚前的时候我是一个部门的负责人，我俩刚开始认识的时候是，他直接正好来到就是我们公司了，我招聘的人员，时间长了，我俩也就是有这个一定的一个感情了，然后后期慢慢一点就谈恋爱啊、处对象啊，一直到结婚。我心里想法是，你跟我谈恋爱，你跟我处对象了，我一定要说对你负责。那个时候干销售，我也有这个能力，我也能挣到自己想要的钱。你那会儿和现在的工作不是一个工作是吗？不是，那会儿是在哪儿工作呀？谈恋爱的时候是在东北。在东北。对，因为我属于是那个合伙人的一个状态。然后就是每个月收入也大概是在最少也是在2到3个。最少的。然后后期就是各种原因呢，就导致我这个行业不景气了。然后我就离职了。就也属于就是跳出这个行业了。然后直接就是我俩说上上海去闯荡闯荡看看。但是我在上海刚站稳，然后1个月能保证在15000左右。那个时候就感觉我已经在上升的阶段，而且就是公司还有意提为我经理嘛。然后后期直接我对象跟我说，我想回老家，然后当时是不想回去的。如果回老家的话，我的收入第一个不稳定了，如果要是再想去挣多点钱去给他之前的承诺，那就有点不现实了。但是考虑了我俩处对象的时候也得给他一个结果，就是把婚结了，就这样跟他回去了。然后每个月挣的钱3、4千不算多，我就是一个断崖式的。所以从以前的2、3万到现在的3、4千。对。回家之后我说钱嘛永远都挣不完，慢慢挣呗。我也没埋怨他，他老说我说这些东西。你虽然没埋怨，但是每一次他都会跟我说，哎，家里没有钱了。但是说者无意，我听者有意，我心里的压力会更大一点。哎，那你媳妇儿刚才说你婚前答应说上交工资，你咋婚后不上交了呢？因为婚后吧，就是我干销售这行业，我一直干这个口，每一次宴请客户，就谈一单，都是需要跟客户对接，晚上跟他在吃饭的时候去成这单。如果不跟他吃饭，我手里1分钱没有的话，就是这个业绩我没办法保证的。我业绩高了，我才能说挣到我每个月在东北我能生存下去，就能养活这个家的钱。那我想问一下姑娘，她刚才其实也给你解释了一下，她为什么婚前和婚后有这么大的变化。你觉得这是你心里想要的答案吗？不是，我觉着一个男人婚前说的是什么，婚后就该怎么做。他总是拿以工作忙，说要为养这个家为借口，就是忽略了我的感受。我就觉得不应该是这样的。我记得有一次我们一起出去玩，带着弟弟妹妹，那是结婚前的时候，他就只顾着他自己，他的那个朋友，他那个姐妹，然后也不管我，给我气的，就是一天下来我可不开心了。然后回家我就给他拉黑了，他就因为这个事儿给他气坏了，然后跟我提。但是1次2次可以，但是你架不住每一次发生的事情，导致我后期我都找他我都费劲。后期联系上他以后，我说我错了，我就低头，我就承认我错了。那最后我不是给你拉回来了？你经常干这事儿吗？结婚前偶尔几次。结婚后有过吗？结婚后也有，但是就是比结婚之前少了一点了。对，好一点。那你大概多长时间找不着他？3、4个小时。因为我当时他拉黑我的时候，我就想去解释到底是什么原因。因为我干销售就有一个通病，就是比较喜欢跟人去说这个事情，把这事情聊开了，说咱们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事情。他说你认为是大不了，但是在我这块他就是很大的事情。每次生气的时候，就是他总不说话，就躺着睡觉，然后也不吱声。哎，他不刚说他是销售，喜欢说吗？他咋吵架的？但是因为我害怕他再给我拉黑，因为我比较渴望一个家嘛。我的状态就是他给我拉黑了，我就感觉这个人要跑了，不是我的了。所以就不敢说了是吧？对，我就保持沉默嘛。然后后期保持沉默一段时间，他就认为我是冷暴力。姑娘，你觉得就是对你老公，除了说他婚前和婚后有一些承诺没做到之外，你觉得跟他在一起生活和相处上，
有没有什么让你不满意的地方？要孩子这件事情上吧，结婚之后，然后去老婆家没事的时候，老婆总是说要孩子事儿。我说要孩子这个事儿不着急，刚结婚，而且我们现在属于那种发展阶段，那等2年再要，不差这一会儿啊。他就跟我说不行不行，因为我俩今年31嘛，他年龄越大的话，对他的以后身体也有问题嘛，而且我这边也特别喜欢孩子，然后他给我的反馈就是我不想要。我也没说不要，我说过2年再要。你看我身边有孩子的，那养孩子压力多大呀，成天累死累活，就想给孩子攒点钱，让孩子过好一点。那你看他没孩子，你看我那朋友一人吃饱全家不饿，多轻松啊过的。因为他总是想我养他，而不是说我俩一起努力。他没有工作吗？他之前有一段时间是干活，但是干的是时间比较短。之前我们俩在一起的时候，他想让我跟他一起干销售，但是我觉得我干不了销售。那个时候之前在上海的时候，离上班的地方特别远，早出晚归的，我说我适应不了这种工作，都给我累病了，他一点都不心疼我。我也不是不心疼，但是你说如果咱俩一起努力的话，然后相互有个伴儿，而且我还能照顾他。他现在不努力吗？你现在不是也在做着美甲师，有工作吧？对，现在有收入吧？也不能说只是干销售才是努力。对，他可能适合的技术活，他不适合去做销售。对，因为这个后期我也发现了，然后他干美甲师，然后感觉这个挺适合他的。但是我说，那你得以挣钱为主啊。然后美甲师前期的话，如果你不达到一定的手艺的话，客户不满意是挣不着这个钱的。然后我说你可以就比如说干一些其他的活儿，然后兼职就是副业呀，然后做这个美甲师，然后这样的吧，熟悉以后，然后你挣到钱了，稳定了，这样咱俩以后发展会没有那么大压力了。就你这个话言外之意就是你嫌他赚的不够多是不？嫌我赚的少。到这个吧，其实我这块我真没有这么想法，他少赚点无所谓，起码得动起来。这个家不是说我一个人在努力，而是2个人一起在努力。你现在有收入吗，姑娘？有，就是我刚开始做这个才半年，所以它没有那么景气。我问一个有点就是但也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啊，姑娘。先生您别介意啊。你其实当年是不顾家人的反对，然后嫁给了他，对吧？对。所以现在嫁了之后，除了你觉得这个男人啊，从婚前到婚后的一些变化之外，你本身在内心深处有没有后悔过这个事儿？有一点，我觉得没要彩礼这个事情就是个错误，因为没有要彩礼，他就觉得我这人很便宜，就觉得我是他的人了，就是什么都可以，就导致他现在对我有点可有可无。他会不会因为自己的这个原因有一些敏感？会。但是在我家人面前，他就不太愿意提这个胳膊的事儿，因为他那个他是可以拿下来的，然后他从来都不会在我家人面前从来都不会拿下来，但是他在自己家人面前他无所谓呀。我总觉得他还没把我当家里人。那你身边的小姐妹嘛，什么之类的，或者说你身边的朋友，你看到他们的那样的夫妻的感觉和夫妻的生活，你有没有觉得，当时父母劝我的这个点可能是对的？有的时候在某个点，我看到人家那个我朋友的夫妻，人家对象就是哪儿都好，长得也好，什么都好，我心里面有的时候会有个落差，但是一想到他对我好一点，可能那个落差也就没了。但是有一点我想插一下。好。应该说每一次吧，每一次我俩吃饭啊，或者说在不经意的时候，他老提他的前任。然后他就总拿我跟他去做对比，他说啊，那个我前男友就不会给我加，你这么加的话，然后他真的高兴。虽然是说在夸我，但是我感觉这个我是没办法接受的。你为啥老提前任呢？你不知道这是情侣之间一个禁忌话题吗？因为对比嘛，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嘛。他比过几次啊？是偶尔一次呢，还是有很多次？有很多次，1个月的话，大概要是算的话，也得有最少7、8次。他每次都会在什么情况下提前男友呢？就是是不经意间还是？就有的时候不经意间我就说了，因为他做的比人家好，我就总想提一下，就是他那种夸他嘛，
夸他，你是夸他，所以提前男友？对，咱们就说对比嘛。哎，那男士，你能感觉到他是在夸你的时候提的前男友吗？其实刚开始我感觉不到，刚开始我的想法是啥？我说每一个男人，你要是再提另一个男人，你只能是心里有他，一定会是有他的，都是这么想。但是后期的话，在结完婚以后，我感觉他有点转变了。他不说他前男友，但是会拿那个，像比如说他男同事啊，或者是家里人的长辈啊，这你能接受是吗？啊，能接受。这没事儿哈。对，但是为什么要和别人去比呢？这是你自己的选择的男人呀。那我就觉得那以前那个不是遇到不好的人了吗？然后现在就是因为他好，我就寻思对比一下夸一夸，这一夸还不乐意了，还生气。本来想的是夸一夸能更进步是吧？对呗。哎，多鼓励多夸，结果夸还没夸在点儿上。我觉得你老公特别正常的心理。徐总最受不了这个。不是真的，不是我老婆就跟我谈朋友的时候啊，就夸过一次，我比她前男友好，我跟她急了，生气了，她以后再也不会提了，很正常。所以今天两位来了，我们节目，你们觉得我们怎么帮你们？你们希望什么上能够得到改变？现在我们两个都已经分开睡了，就是这个事情，我就觉着有点严重了，所以我来咱们节目，希望帮助我调和一下这个事情。刚才你们俩说的生活当中遇到的这些事儿，是回到老家以后结了婚开始的吗？对。结婚以前其实还没有到这种程度，没有，两个人还挺好的。一开始我感觉分开睡也挺好的，因为我晚上有些时候回来比较晚，然后他自己有时候就是睡眠比较轻嘛，我一回来他就会醒，我搁客厅睡也可以，但是他就不干，因为这个也给我。再说哪有人刚结完婚1年都不到分开睡的，他这还没认识到自己的问题。你觉得分开睡是正常的是吗？其实这么说，我感觉这没多大事儿。我明确告诉你，分开睡、分床睡事儿很大。对，有明确数据告诉你，分开睡的夫妻离婚就近了，是正常夫妻的在一块睡的高好多倍。小伙子，你是每天都会和客户应酬到很晚才回来？几乎1周大概是在4次左右吧。真的都是客户的应酬？对。所以，那你1周大概3天在家，正常回来的时候还分床睡吗？也分开睡了。对，这就不是你晚回来的问题。如果说你晚回来了，不想打扰他，好，今天在客厅睡了，明天你不晚回来，你就应该进屋睡啊。就有几次吵完架以后，然后我就搁客厅睡着了，然后所以吵架之后也在客厅睡，是吧？对。所以你自然而然的就把沙发当成了床，这就成了一个恶性循环了嘛，对吧？三岛老师说的，这不是冷战吗？它就是一个恶性循环，而且循环到最后，就与基金老师说的循环不动了。所以看似他们俩表面上好像没几件大事儿，对吧？说无非很多的女生结了婚之后都会抱怨，哎呀，婚前婚后不一样啊，对吧？但他们都没分床睡。对，不是，但是他们背后有很多。可能真的严重的影响着他们感情的一些问题在，是他们两个人都没有意识到的。所以今天是女生主动要求来的是吧？对。就想让我们帮你们解决一下这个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一些情况，分析一下，也没有打算真的是要想分开的心吧？对吧？对。那男生呢？你今天有什么诉求吗？因为我平时工作的时候，就是说想多挣点钱。因为我这个想法就是这样。我就没在意那么多。也就是说，你压根儿没意识到你俩感情上的这个问题，对吧？对，我就感觉这是小事儿。你平常就是夫妻的话，一点点就好了。你还认为是小事啊？明白了。刚才说到了很多的承诺，你可能在恋爱的时候为了追求他随口一说，但是他心花怒放，他记在心里。但是一旦他发现婚后这些承诺成为谎言的时候，他不是失落，是失望，甚至会绝望。您的妻子，她义无反顾地嫁给你，她是对你的真爱。您想，她当初不要彩礼，不要房子，相信你一切的承诺，和你走进婚姻的殿堂。
由于您的身体残障，他家庭的反对，他都可以顶过去。为什么现在你认为都是小事情的婚姻生活他顶不过了，要来到爱情保卫战？说明他对你们的这一段感情已经从失望走向绝望了，这还是小事吗？谢谢。这个男方啊，首先我跟你讲，你是娶了一个傻老婆，你自己身体有残疾，他愿意嫁给你，不提供彩礼他愿意嫁给你。当然了，还有的傻就是你已经提醒过、警告过他不要提前任，他反复的提，没有脑子的傻老婆。但是他其实很好哄，但是呢，你却没有哄他。如果你把你老婆当成最大的客户，你做销售的，你最懂女人心呢，但是你懒得懂，你连拿客户一半的这个精力都不愿放在她身上，那就出问题了。哪个女人受得了？再傻她也看出问题来了，对不对？你心不在哪儿。然后女方呢，有很强的付出感。你看，身体残障我给你了，我付出了吧？彩礼我也不要了，你也不容易，我也付出了吧？所以说呢，你这份付出感也很可怕。什么意思呢？哎，结了婚了，该承诺你的承诺了，要兑现了，我曾经的付出该有回报了。所以你对他曾经的这个承诺非常的在意，对他婚后对你的态度非常的在意。你要看回报，这个时候就麻烦了，稍微不注意你就暴了天了。要想夫妻两个人走得更远，一定要持续的要付出，不要去说我曾经对你好过，现在你应该要对我怎么样去谈。那么如果双方呢能在这个层面上彼此要注意，那么你们才能走下去。我想说的是，在你们这段关系当中有一个特殊的地方，有一个人的自尊心是需要被保护的，所以这个地方我需要你好好的想一想，姑娘。然后对于男生来说，我觉得分床睡这件事，你不应该不知道它的严重性。而我说到有一个人的自尊需要被保护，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在和你的妻子还是没有办法把自己完完全全袒露给他，你是不是还是会有心理负担？跟他肌肤相挨的每一个夜晚，你会害怕这个女人嫌弃你。我觉得既然成为夫妻，就是把所有的软肋全部给对方。如果你连这个勇气都没有的话，那我觉得你不应该选择结婚。你要先去让自己变得强大起来。是真的，我就是这样一个情况，我就是因为小的时候发生了意外了，怎么了？其实我也比较害怕。你看，我就知道你内心有恐惧。所以如果你这个恐惧不跟你老婆说，她永远不会 get 到，她永远不会知道这个男人为什么跟我分床睡啊？他要干嘛？他外面有别的女人了吗？他这么一个大大咧咧的人，他怎么会想到你是害怕把你的一切袒露给他？所以这就是你们这一年婚姻生活当中的没有过到一起去出现的这些问题，甚至恋爱可能都没谈明白，真正心没有融到一块儿去，那日子他肯定过不长了。我感觉你们俩现在就是婚前婚后的视角跟需求是完全不一样的。刚才这个小于老师说的这个女方这个说的特别好，就是这个付出感，一旦有了委屈，瞬间就能想起来啊，我当年我也没嫌弃你，我也没要彩礼，这就是你婚后的视角。男方也是，不用否认，你肯定是原来我挣多少钱，好几万跟好几千肯定有区别的。我现在为了挣这好几千，我也得出去跟人喝去，我也得去应酬去，就等于你们两个人在婚姻当中的定位跟需求，还有觉得自己应该做的责任，你们划分的太清楚了。我是觉得这样反而让你们俩会越来越远，而且越远的同时，会把自己心里那些委屈、对对方的不满就全部都想起来了。如果是这样的话，我觉得就过去就很没有意思。
如果想继续的走下去，两个人就必须得想办法去调整，一块儿打拼，到最后回家到这种情况，可惜了。反正盼着你们好。我就说到这儿，多沟通。谢谢曹老师。一句话，请用健全的心态相爱。两个人心态都不健全，女生是殉道的怨妇，男生是自卑的暴君。这个暴（括弧冷暴力），女生裸婚不要彩礼，但现在被冷遇，心理落差很大。你需要抓住它。为什么当时的3个承诺不能兑现？这是你的筹码。但是当时小伙子为什么说出这3个承诺？工资上交，家务全做，买房子，对吧？这都是他的尊严。但男生啊，咱们不能兑现承诺，就是咱们的软弱。你每次不回那个卧室，你真是不想吗？你多想让他来求求你，让你回去呀，对吗？所以我们完全没有必要把自己的一些特点要当成自己皇冠戴在头上。放平心态吧，我们两个人都要去补充自己的缺，而这个缺就是对方要给你的，是主动给，而不是你要去索取。多不容易的一对，对吧？彼此都付出，听进去了吗？健康的感情一定要有健康的心态。今天晚上就在床上好好对话，好吗？就这。谢谢曲总。我觉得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说，这世界上最不丢人的一件事，就是跟自己的老公或者老婆袒露自己的软肋。你们2个人要都是一直不好好这样敞开心扉去沟通，把自己真实的想法表达给对方的话，那可能真的未来不长的时间就会真出问题的。心远了，就会有人趁虚而入的。那接下来呢，请我们2组嘉宾回到门后，好好想想老师们说的话，也做出你们的选择。谢谢你们，来，请。欢迎大家登录金云 App、天津 IPTV 网络电视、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观看本期节目，请开门。我认为这对夫妻肯定会出来，携手走出来嘛。是。对，没有，哎，有，对，手拉手，一定走得出来的。出来的时候，女生还是挺高兴的，是吧？帮助自己的丈夫。有困难就积极面对。对，我觉得可能之前家务可能我做的比较多，或者觉得自己付出了很多的情感，但是对于他的关注可能就只是流于表面。对，然后反正也希望他能通过去医院也好，或者自我调整也好，赶紧先调整到一个正常的状态吧。接下来的时候就好好抱抱对方啊！来，我们一起进入浪漫30秒。有的时候啊，拥抱比语言来得更可靠。谢谢你们啊，谢谢你们，希望你们生活幸福。来这边请，再见。我们一起来看看第2组嘉宾的结果。来，3、2、1，请开门。那肯定出来。这对更加会出来了。对，他肯定会出来的。哎，那出来了，出来了。哎呦，你们一给我吓跳，我以为走了呢。于老师怎么回事？于老师别我没看到。有什么想跟你老婆说的？有。说吧，给你时间。我会在接下来的日子用行动去证明我之前所对你说过的话，无论每一点。我相信你。好了，抱抱吧，抱抱。好了。相信我。
好，请亮灯。谢谢你们啊，祝你们幸福，希望你们的生活真的接下来一帆风顺，都是甜蜜，好不好？好，谢谢老师。谢谢你们来到我们的节目，再见。对老婆多些珍惜。好，记住夫妻一起睡。哎，不要分床了啊！不能了。好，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爱情保卫战，我们下期再见。